那他们要搞一个零日攻击啊，因为制作人啊、导演什么都是他们跟民进党关系很密切嘛，所以呢，这个就大家就去检查了，花2.3亿拍一个连续剧，很贵啊，一般台湾哪有这个钱啊？哦，那一看说呢，他们说曹兴诚出钱，再一看，如果曹兴诚出钱，我一点意见都没有，随便你们曹兴诚有钱啊，爱干什么干什么，反正有钱是大爷。但问题是，国库也拿出1亿1,300,000，他这个国库啊，还不是全部，我认为，他只是文化部哦，跟那个什么还有一个什么文策院，他们这2个单位就拿了1亿1,300,000，其他还有单位补助的。我那天看到他是5、6个政府机关，哦，大大小小等等哈，那被认为是搞认知作战的，就是说打仗之前，老共如果打台湾之前，他要干什么？哦，就先在这边躁动啊，安排各种间谍啊，第5纵队啊，然后谁是第5纵队？哦，那里面就可多了哈。那只是还没有把政治人物放进去了。他说这只是一个预告片嘛，到时候选举之前真的放正片的时候，会哇这个什么立委啊什么都进去了啊，媒体啊都进去了啊，都可能放进去啊。所以就是那你是干什么？因为2026年就是大选年了嘛，你2025推出这个东西来，就替你的大选再做一个暖身嘛。哦，每次到选举就有这种骗子出来啊，等等等等哈。那从某个角度就等于自己去绿营来助选哈，助选也没关系，你民进党自己出钱自己做嘛。那为什么要国库的钱？当然就引起大家讨论跟争议了哈。那现在呢是说哈，这个国发基金补助的4170万哦，这个台流文化黑潮补助计划7131万，这就是政府的。然后呢，零日公司说他自己去自筹了14624万。那这个自筹里面到底曹兴诚占多少？其他有没有政府单位占多少？哦，大家想知道，我就要搞清楚嘛。哦，那另外呢，这个王宏威就说全民买单变成民进党的芒果干啊。哦，那另外呢，这个文化部说我们可受公平。哦，虽然被批评说是绿色军教片，我们不可受公平。他们根本不在乎什么评不评了，根本随便你评了啊。行政院说啊，不要过度联想，哦，不要过度联想。那能叫人不联想吗？啊，你自己想想看啊。那另外呢，这个说大股东是林锦昌了啊。那这个文化部补助7100万啊，这个沈博阳是总顾问啊。然后呢，这个制作人叫郑新梅哦，然后林锦昌哦，合资哦，等等等等哈。那到底怎么回事啊？跟这个绿营关系到底如何？那最好讲清楚了哈。那这个说在渲染危机嘛，哦，一方面说不危险，一方面说很危险。那说观光客会来吗？你们把台湾搞成这么危险，观光客真的会来吗？哦，来，这个洪泰兄怎么看？刚才赵大哥讲了，这可能是为了2026的选举的前哨战啊，因为现在在拍吧，可能放是年底或者是明年。明年放，现在是先放预告，先放预告，不是这个片，后面还有其他的片，还有10集了。这个10集里面哇，这个现在拍连续剧哦，拍10集2亿多，是大手笔哦。当然，哦，我知道很多电视台啊，这个2000万都没有，真的是很大的手笔啊。我觉得如果说刚才大家讲的，如果说是曹先生个人出，真的大家一点意见都没有。如果说哪一个政党还要拍的，你自己出也没有意见，啊，但是由国家出的话，那立法院就有责任替人民来监督这个事情哈，下个会期马上就要开始了哈，我相信这个题目啊，一定会在教育文化委员会啊，或者是在经济委员会就被拿来讨论哈。我想这个人民赚的每一块钱都不容易，政府要花这个钱的时候，我是觉得要稍微去考量一下其他人的一些看法。南君。它这个零日攻击日，它就是10集啊，然后它每一集呢，它就是用一个像是这个迷你电影的方式啊，看似独立，其实是一贯的哈。它其实在阐述的，刚才赵先生讲就是说，里面呢会把政治人物都放下去，会啊会哈，它就是在讲这个大陆呢要对台湾呢采取这个军事行动，然后在台湾呢各个方方面面呢。
它所产生的这个效应哈。然后呢，在台湾当然有这个在地协力者啊，这个蓝营的这些大佬呢什么的，就是在地协力者，然后还牵涉到这个总统选举啊等等各方面的这个事情啊，所以说它当然就是一个绿营的军教片，完全没有错哈。只是就说，这次呢，洪威呢，把它很清楚的爬出它的这个资金的来源，让大家看到它的这个里面的这个资本运作如何跟这个已经就是绿的这种文化的这个市场里面这些创作者的一种结合哈，然后呢，拍出这样子的片出来之后呢，它其实就是赖清德所说的在洗涤人心啊哈，但是事实上呢，这个文策院它的基金规模很大，它国发基金也有这个投入。它当初创立的目的是要让台湾培养出韩流啊，好这样子的一个风潮，要鼓励台湾的这个影视创作。可是呢，大家如果说这个立委呢，好好的去检视啊，文化部啊、文策院甚至于包括公广集团。他们所赞助的这些影视的这个作品里面，你没有绿的背景，你根本拿不到。你根本拿不到任何的一个创作啊，这个就是民进党执政的真相，而且这个在这个2000年的时候，陈水扁执政的时候就已经开始了，然后到蔡英文这执政期间来，就是变本加厉哈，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很严重的事情，就在于是说，民进党现在所做的呢，就是他以前所批判的，他们以前都批判这个军教片啊，批判这个国民党的这个文工会啦、那新闻局啦这边洗脑，那他们现在就是在做洗脑的工作啊。我觉得这件事情哈，出钱的单位是政府底下很多单位都出钱，那谁点头呢？这个点头的就是要能够管得到这么多单位。那你觉得周荣泰行政院长会点头这种事情吗？不会，一定是他的上面。所以这个跟我敢讲，这是赖清德有点过头的，他看过这个内容的。那当然我是反对的，为什么？因为主导人是曹兴诚、沈伯洋这种好战分子嘛，这个是代表台湾的普遍主流的意见吗？我觉得不是啊。你当然民进党可以学当年老蒋讲的话，勿使敌之不来，应是我有以待之。但是呢，敌什么时候来？敌来的方法是怎么样？是这个样子吗？那我有以对之，是这种方法吗？所以我觉得我们对中国大陆的可能来犯的处理方法，其实应该有时间的纵深啊。比如说，你如果相信习近平对范德莱恩讲的话，我25年以后才打你，我这25年内不动，因为我不要上当，老美要我打你，我才不要了。如果是这样的话，那你要想25年以后，我们的壮丁啊是有多少人？我们壮丁大概不到8万人啊，每年新出来的壮丁啊，你现在的设计都做了。对不对？所以呢，我觉得真的这种文宣式的这种给你洗脑的，讲胡烟某，其实国民党心里头也不是从心里反对，为什么呢？因为国民党跟民进党都是靠老共活的，民进党是说老共他打了，你不得不跟他打。国民党是说老共是很想打，但是他不会打，是因为我的存在是因为有我在沟通，因为有我在和缓、在缓解，所以才不会打。我跟你讲，我们台湾人民真的聪明的话，要去强调老共真的骨子里头为他自己好，他不敢打，不会打，也不能打。基本上呢，在这个新闻就0日攻击，我第一次看到是在赵大哥脸书。就这件事情，其实抛出来之后，我觉得真的是蛮夸张的。你怎么在这个做民进党自己的军教片，然后用这个全民来补助，你自己出就算了。曹兴诚讲什么帅话？我出的，我出资，结果超过45%是国家的钱而且你知道这有多夸张？请问李厚庆、林锦昌跟沈伯洋他有什么军事专业啦？当什么顾问？你就是3个台湾大内宣的专家嘛？你怎么会来当这个军事的顾问呢？第二个金牛的部分是很重要的，为什么？因为他花了国家的钱呢。这一片的制作人叫做郑兴梅，郑兴梅之前是什么？是国际桥牌社的编剧。过去他9000多万就已经拿超过快将近一半的政府的补助了，然后他在拍0日攻击前是拍什么片，你知道吗？是拍小英总统8年的纪录片啊。结果嘞，
在小英总统结束之后，零日攻击这个片又被发现拿了将近45%的，而且重点来了，这个零日文创就是这个拍这个零日攻击的，它里面的大股东叫做林锦昌。林锦昌2022年的6月交办给李厚庆，然后2023年的6月自己就成立一个零日文创，自己持股35%，他有300万股哦，然后拿国家的钱，然后李厚庆现在还当文总的总干事。那到底钱跟审核是怎么来的？是这些国家的钱透过谁去开甄审会给你吗？怎么都是你们这些绿油油跟民进党的大内宣的老巢总部，这才是关键啊！这些钱如果1毛钱2.3亿都是曹兴诚，没有人会意见。可是重点是，从李厚庆到林锦昌，林锦昌还是这家公司的35%的持股的大股东。你叫人民的钱这样花，怎么看得下去？休息一下再回来。住得安全，活得平安。一人一点力，爱就大无限。好吧，最近呢，奥运在比赛了哈。那公视3有播，昨天晚上我有看，我觉得还不错，播的还不错。在 MOD 对不对？啊，在 MOD 是不是？就是有线电视啊，公视第3台，公视第3台，我觉得不错，因为我看转播很讨厌旁边一直讲话，我就看比赛嘛，讲半天烦死了，知道吗？就把声音关掉。哦，那公视3还好，他们讲话声音没有那么大哈。华视也有播了哈。那另外呢，这个就是艾尔达是吧？对，艾尔达哈。那现在当然有争议，就是说，因为艾尔达是中华电信的单位啊，中华电信其实很赚钱啊，对不对？很多是独占的哦，包括那个线路啊什么的，最后1里路，体育署还补助8000万给艾尔达，而且艾尔达收费，如果政府补助你就免费给大家看，他没话讲嘛，他要收费，哦，他要收费，你要加订者还要另外加收费，所以老百姓就有在抱怨呢，说照理讲这应该是那种3家这个无线电视台免费给大家看嘛，哦，要不然你就要看 cable 也是要钱呐，为什么不能免费呢？而且政府还补助8000万哦，所以呢当然就被批评了啊。那另外呢，这个说被寡占了哦，所以国民党委员院知说没有普及是不合理，所以应该普及让大家看嘛哦，而且你还补助了8000万。蒋万安说我们希望有更多管道能够看到哦。那民进党说呢，政府应该设基金哦，取得转播权，让无线电视去播，到底怎么回事？我们看一下。资深体育主播杨楚光在脸书对奥运得付费才能完整收看赛事，直言根本是不公平，因为国际奥会主张在无线台大量播出赛事，但中华电信子公司艾尔达却不公平的分配播映权，恐怕违背国际奥会精神和惯例。这些技巧的部分呢，是要艾尔达这个给你啊，好像是联名你啊，其实它的规章里面是规定。无线电视才是这个转播的重要主角，我们的电视主管他缺乏专业的常识。点出从审核就有问题，因为大部分赛事转播权集中在特定的付费平台。国民党立委质疑政府补助8000万，要让赛事普及化、观众极大化才合理，如今却变成想帮我国选手加油，困难重重。那为什么绝大多数的人还是看不到奥运的转播，只能看到照片，只能看到过去的画面？而不能欣赏到最精彩的实况，这是大家比较不能够接受的。是否浪费公帑？是为主管业务范围的教育部次长说话了。这个制度已经行之多年了，那过去都是6000万，一直都没有增加。那今年会增加一部分，是因为巴黎的帕运也在之后要举行。意思就是按照惯例，同样台北市长蒋万安也喊话，希望让民众有更多的管道可以看到奥运赛事。就连民进党立委也呼吁要实现奥运转播平权，主张设立奥运转播基金。林议员怎么看？我觉得这事情其实还蛮单纯的啦，就是说现在其实进到这种所谓的网络时代里面，你所有的内容其实它都是要付费。那艾尔达它其实是取得了独家的转播权，也就是说，其实台湾现在是没有其他的这个平台去取得这些画面的权利的时候，我们体育署去补助这个8000万，它其实附带的条件就是要去 share 到包含我们讲的几个台，包含15个媒体，包含刚刚提到的这个公视的3台啦，包含华视等等之类的，这个就是补助8000万的要求。如果他不去补这个8000万，我们是连在这些
艾尔达以外的平台完全都看不到。那我觉得今天要去检讨的一件事情，就是说，第一个是我们花这个钱去拿这么多的这个应该是说奥运转播的，到底是不是一个有意义的事情？虽然很多人很希望看，但我觉得现在面临一个更大挑战是，也很多人不看，它其实是有商业上的压力。我觉得这个还是要回归到一种，就是说，虽然的确奥林匹克这个运动会是整个人类的盛事，但现在这么分众的社会，这么分众的第二春里面，如果它已经没有这个商业价值的话，它怎么撑下去？那很大一部分其实由各国政府去挹注。那这个挹注的意思也表示说，除了我们去支持艾尔达，让它能够把这个讯号分享给其他频道之外，某种一个程度上，这个4亿元就是给奥会，让奥会可以持续的来办理这个奥林匹克运动会。所以我觉得这件事情上，当然，的确是不是未来在补助的时候，可以去更扩及其他民众更能够接触到的其他的平台，去分享到一部分的这个内容。但大家也要心里有数，说我要吃到饱，我就是要付比较高的钱。那现在机制就如此。我觉得你没讲到重点，我觉得重点在体育署，也就是政府主管单位的无能跟事前设想的不够周延。你应该讲，我起码要3台都看得到。或者3台以外，公视啊、华视还有哪些台要看到？现在体育署的讲法是说，我老早就讲过了，不管谁得到转播权，我一律给8000万。所以呢，他这个艾尔达才去花了4亿去取得转播权。他大概算一算，不但要回收，而且要赚钱。所以才变成今天这个下场嘛。所以是政府给钱，艾尔达花钱，然后大家的收视的权，这3个权利义务关系，如果一开始就处理的非常的公允、非常的平衡的话，今天没有这个事啊，对不对？就是体育署没有人会算账嘛。我觉得根本不要给这个艾尔达8000万啊！而且我觉得民众为什么有这样的权利去要求说，我在不付费的情形之下，我可以去看奥运？我觉得这是我们传播政策上面的一个很大的一个盲点哎。我们的国家的这个广播的频道，我们是像什么BBC 或什么公共电视 ，BBC 采取那种什么公共电视，或者我们主要的都是公共的频道，我们不是哎，我们是商业机制哎，我们是商业机制，我们这个每一个电视台除了公视、除了公广集团以外，其他的都是商业电视台啊。那艾尔达今天花了这个4亿多，他买下了这个转播权，那要看真的是要看的，那你就付费啊，你就去订 MOD 啊。有很多人呢，其实都不太看 MOD， 就是为了4年1次的奥运，或为了那些的体育赛事。为什么而且这样退回来，今天政府出了8000万去买他那一部分转播权，你给了这个公视，你给了这个华视，给了这个公广集团。那这样其他的那对于其他的这个频道来讲，难道它又是公平的吗？所以我觉得这完全就是观念混淆啊，根本不应该给这个8000万，要看就付费啊。其实我觉得大家就会发现一个很大的问题。国之强盛体育其实这是一个最基本的根本。那我觉得现在可悲的是，连我们自己的中华台北，我们的台湾队，什么时候播赛事的状况是怎么样，很多百姓是不知道的，我们必须自己 Google 去查才会知道啊。所以我觉得就是体育署它的这个费用，我觉得像南靖姐刚刚有特别讲到的，使用者付费，这个我们大家都可以理解。可是今天是我们的国家参与奥运的赛事，是不是可能转换一个方向？如果今天的8000万是平均分给所有的有线电视台，让他们来去请领这个补助，然后来去跟他买他相关的转播权的时候，是不是就有点不一样了？我觉得这是假设说今天这个经费，刚刚其实署长他有是特别说了，它是一个行之有年的。那我们是不是可以转换一个方式？是不是有机会是可以让各家的媒体都可以转播到中华台北的赛事？我觉得这才是重点。如果今天的费用我们是取之于民，我们要还之于社会啊。可是现在这个状况变成是说，为什么到后面会变成是让我们的体育的一些前辈来说，为什么是独后特定的媒体？当然，我相信，其实怎么讲，艾尔达他们其实也经营多年，但是只是说我们现在要怎么样看待？如果它单纯只是商业行为的话，那 OK。但是我们现在是反过来，我们现在是用人民的纳税钱来去补助这样的转播，是不是就应该让这个转播可以非常的广阔的布达到所有台湾人民，不管任何一个平台都看得到？我觉得这才是执政党可以去检讨跟修正的地方。它那个转播金，它其实就是奥会在赚钱嘛，对啊。我必须讲就是世界各国大部分都是公家电视台买下来，
比如说你看日本的 HK、南韩的 KBS、MBC 跟 SBS。然后呢，这个英国的 BBC， 香港是政府出资买来，然后给无线电视台播，所以买下来，因为它金额很高。上次里约是我们爱尔达买3.5亿，后来是这一次4亿，然后上次是4亿，这一次也是4点多亿。那这个金额单一的电视台都买不起的，所以我们的公视哦，与其你一直去做谢国良的这种罢免片，介入台湾的政治这种立场，你还不如好好的做事。你把这个版权买进来，你再跟所有的，比如说，如果各家电视台愿意出一点 share， 那我们就 share， 那把这个版权买给全台湾，让大家能够看我们的体育赛事，这不是美事一桩吗？然后现在在讲说什么啊，8000万然后补助啊，然后大家这个补助到底多寡，这都是这种小事。为什么？因为总共还是要4亿，你还是要出3.2亿到3.5亿中间，所以我觉得这件事情，何不我们台湾的这些高层去看看国际上怎么做，公家电视台应该要做符合公共电视台该做有的公共性，而不是去介入一个基隆的罢免。奥运4年才一次，台湾人这么关心体育的赛事，戴资颖看了大家会感动，然后你现在没有办法让台湾一起关注全球的赛事，我觉得这是台湾最大的悲哀。他说我现在4年也罢免一次，其实啊，台湾这十来年啊，我们在亚运、在奥运表现的都不错。啊，我们看我们得奖牌那些很棒的运动员，我们都想要知道他的讯息。公广集团花了那么多的钱，我们在各个地方花了那么军教片，刚才不是补助了1亿多吗？把这个钱都拿来，是不是就可以？我甚至觉得，刚才方法很多了。林涛刚才讲的方法就是其中之一啊。林涛讲那个方法，我就有公视。或者是华视，我买来，其他的大家哪一台大家 share 一下，政府多出也就4亿，好吧？政府我出个3亿，政府有那么多的钱，难道4年一次的盛事不要让大家来看看？而且大家推广运动是全民运动，大家都平常讲，我是觉得我都想看，我是找了半天的，我才知道公视有。真的很差，我是觉得花了，这是人民的钱要用在刀口上。没错。休息一下再回来。